那水中我和你，往事印在了回忆里，有一个他对你痴迷，时间他带走了曾经，青春他轮。第一次见这样设计的洗漱杯，杯子是倒着放的，底部有磁力，这样不存水，不会滋生细菌，夏天不用担心受潮发霉，里面还可以放牙刷和牙膏，而且颜值非常高。这种下水槽的滤网确实比原装的要好用很多，原装的这个孔比较少，下水速度很慢，很容易积水，而且它的孔比较粗，像米粒大小的东西很容易就卡在上面，粘连很多脏东西。这种呢孔比较多，而且网孔比较细，下水速度快，不积水，最主要的是它不粘东西，这样脏东西一敲打就掉了，建议把家里的原装的换了。